动保人员小心翼翼吹射麻醉针，因为眼前的是重达80公斤、体长170公分的大型獒犬，而且它刚刚才咬伤了3个人。它追过来之后，我就赶快拔腿就跑了。结果它就跑出它，然后就跌倒啊，然后就被它压制啊，然后它就开始咬了，它就整个扑到我身上就开始咬了。落单的动保员还心有余悸。2号晚间7点多，一对夫妻骑着机车准备回家，獒犬看到立刻扑上，咬住后方女子左小腿，紧咬不放。骑士康先生要救老婆，结果也反被咬，造成全身多处撕裂伤痕，而妻子左小腿缝了8针。可能是附近的工厂所饲养，那因为劳动节以及假日没有人喂养，造成那一只藏獒脱逃。宛如黑熊的獒犬完全不受控，所有人不敢靠近，只能智取。你就以急冬深吸的方式，那我们先开出一部修理车，在机车道引诱那只獒犬，其他的5个那个麻醉手就在桥上方的机车道对准它来吹射麻醉剂。15名动保人员和獒犬对峙了14个小时，吹射6支麻醉针，声东击西才成功制服收容獒犬。獒犬脖子上的项圈明显是有人饲养，违法饲主还无辜民众被暴冲的獒犬咬得皮开肉绽，恐怕涉及过失伤害刑责。记者王淑明，新北市采访报道。